大家好，我是木子。前几天感冒咳嗽，咳得不停，就给自己煮了一个茶汤，现在基本上好了。需要的材料有白茅根，这是我买的新鲜的白茅根，干的药房里一般都有的卖，干的一般用15克左右就可以。干品要提前浸泡半个小时再用。这边准备了100克，先把它剪成小段。白茅根具有清热解毒、消炎、调节肠胃、保护肝脏的作用。全部剪好后，我们用流动的清水把它清洗干净。清洗干净后，把它倒入锅中，加入1000毫升清水，盖上盖子，大火煮开。煮开后转小火煮30分钟。接下来准备100克鱼腥草。鱼腥草和茅根长得特别像，好多朋友都会搞错，以为这是茅根。看上去是特别像，只是鱼腥草比白茅根粗一点。同样，鱼腥草也剪成小段。鱼腥草也具有清热解毒、抗菌消炎的作用。全部剪好后，也把它清洗干净，先一旁备用。这边茅根也煮了30分钟了，再把鱼腥草倒进来，盖上盖子，再煮5分钟。5分钟后，我们的鱼腥草茅根茶汤就做好了，把它倒入杯中，就可以直接喝了。如果您需要，就试试吧。喜欢我的视频就点赞、关注、转发哦，谢谢大家。